他觉得天气不错。他觉得天气不错。妈妈觉得孩子听话。妈妈觉得孩子听话。老师觉得学生进步了。老师觉得学生进步了。我们觉得这个计划可行。我们觉得这个计划可行。科学家觉得这个理论有缺陷。科学家觉得这个理论有缺陷。